音效很重要哦，掌声的音效。我们先来看看音效奖入围的有。音效奖入围的有播一段世界程春福、林建成、谭志毅，《世界很大同》，财团法人中央广播电台；吴昆龙、许纯清、蔡宜文，《生活缤纷乐》，台湾故事厅，正声广播股份有限公司高雄广播电台。阿佩、黄秀佩、佑伦、快乐麦克风，全景社区广播电台股份有限公司。周信宏、刘俊义、林玉轩，午后文学馆，竹科广播股份有限公司。高金霞、罗虾哪样，财团法人慈济传播人文置业基金会。到半点痛苦的。不行不行，你给我离他远一点。好的，现在马上为大家来公布第51届广播金钟奖音效奖的得奖人士。刚刚台下做了好多的尖叫的音效，是谁呢？恭喜吴昆龙、许纯清、蔡宜文，生活缤纷乐台湾故事厅正声广播股份有限公司高雄广播电台，恭喜！音效与场景声的安排极佳，音场后置成音功力强，转场节奏流畅，背景声效的气氛烘托表现非常好。谢谢在场所有的热情的广播人，也谢谢正声高雄台给我们公司灰姑娘音乐制作有限公司有一个平台，能够做出更好的戏剧，然后在音效音乐方面都能够尽心尽力，让我们发挥所长。谢谢正声高雄台梁台长，台长好。我要感谢吴昆龙老师，我要感谢吴昆龙老板，我要感谢神龙见首不见尾的吴昆龙，因为他特别交代我不要提他，所以我只好多提几次。真的谢谢你，如果你没有给我这个机会，我不会站在这边。然后最后我要谢谢我的爸爸妈妈，谢谢你们的包容，让我可以做我自己喜欢的事情，谢谢。那这边还是要非常感谢正声高雄台，还有我们灰姑娘工作室，然后集所有人的那个洪荒之力呢，来完成这一部精良的作品。那当然还是要很感谢里面一个灵魂的人物，叫做厉小花。对，那不知道太紧张了，那希望大家可以有一个美好的夜晚，谢谢。谢谢。好的，恭喜我们的得奖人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要来看到企划编撰奖入围的有。企划编撰奖入围的有小猪姐姐、施贤琴、塞恩斯游乐园、国立教育广播电台。王秀芳、费公仪、罗虾哪样，财团法人慈济传播人文置业基金会。李之昂、袁长杰、陈东林，台湾地景师。竹科广播股份有限公司。邹杰龙、唐桃、Jackie、陈玉豪、杰峰、尹杰峰，健康也上瘾。内政部警政署警察广播电台。苏菲苏、苏文言 ，Amazing 小宇宙，高雄广播电台。我是探员 007。好，流行教主奖得奖的是陆佳怡。好啦，谢谢。企划编撰奖得奖的是小猪姐姐、施贤琴、塞恩斯游乐园、国立教育广播电台，恭喜！节目丰富多元，大小朋友合作，编撰企划的资料完整用心，流程 rundown 明确清楚，容易辅助节目成音制播的便利性。
换就其企划内容与实际直播的成果，执行度高，实属难得。谢谢大家，非常谢谢评审老师给我这个鼓励。我真的很希望可以得到企划编撰奖，因为我很希望告诉大家，做儿童节目呢，其实不是只是说故事而已，我们需要有很多的创意，有很多的设计，有很多的企划在里面。非常感谢教育广播电台给我很多年，然后可以做很多不同儿童节目的机会，也非常感谢所有参与我们节目录制的大朋友跟小朋友，非常非常感谢大家，谢谢谢谢。谢谢颁奖人，也恭喜得奖者。